推压件也没有了，就这样子，这个方向啊，放进去，这里就出来了，然后一个销子穿上，看上就好了。前面用原先的那个螺丝啊，从这里。螺丝刀拧紧，这个了零件，现在是橡胶套有一个槽的，伸进去，啊，这样子。然后一个卡簧，用剑子切，这里有个槽的，先放着啊，然后这样子一加就好了。同样的这个螺丝跟那个套结一样的拧紧。好用了，就这样子哈。那个点我一点。下面是这样子 ，OK 啦。这里有一个卡簧了，用一支螺丝刀撬出来。啊，跳出来了啊！然后用这个螺丝松出来啊，把这个先拿掉，拿出来。然后嘛，你那里肯定这里有2个螺丝的，就全部放松哈。放松以后的这里一支螺丝刀这个松出来。那销子先拔掉，拔出来，把这个杆先拿出来。整台不好拿吧，你往前面拉也可以的。这样拉出来也可以，2个方向你自己选择。这里拿个大一点螺丝刀，这里有一个螺丝的啊，放松。
拔出来，好了，不对了。